真去啊，喝酒喝多比去买腰子，那要不是我捞住你，你这不定还买啥嘞，说不定你现在呀、啊、就成王公公啊。啊，天天喝啊，我说你你都不改，说你就给害你呀、啊、这回呀、啊、你看好吧，我一下给你治了，你从此以后再也不敢喝了啊。那好喝，哼，等住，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你看看喝你这水，水果真亮呀。炸有人吐完美，就你老好喝啊。马回马回、啊、老公老公你醒醒啊，老公你都已经昏迷一星期啊，你咋喝断水呀、啊、昏迷啥一星期啊，你倒睡一会儿吧。你昨天晚上喝多了，你去给你腰子买呀、啊、你忘了啊。你还问我咋回事啊？你昨天晚上喝多，你去买腰子，我捞你我都捞不住啊！啊，哎呀，给你自己给你自己腰子买。我喝多给腰子买呀、啊？那可不了。不会吧？我当个腰子买呀、啊？啊？你就是疼不疼啊？这不疼啊？这样不疼啊？疼不疼？啊！疼疼疼疼疼！别动别动，疼疼。别乱动，你要是真去啊，喝酒喝多比去买腰子，那要不是我捞住你，你这不定还买啥嘞，说不定你现在呀、啊、就成王公公啊。啊，哎呀妈呀妈呀，哎呦那个爹的，哎呀我就咋不给你抱到床上了呀、哎、呀，太不喝了，我爹的腰子咋能买啊。一喝酒就出洋相，一喝酒你就出洋相，你咋不捞住我呀？啊，我咋不捞你啊，哎呀，我，你不完整啊！哎呀，啊、我不完整，哎呀，这咋弄呀？哎呀，啊、媳妇儿，啊，买腰子钱呢，给我呗。钱？啊，你还提钱呢啊？那东西一下黑，跟那黑咕隆咚样的，拿去喂狗啊！啊，还倒贴脸300块。啊，哎呦，咋弄啊？你不能不要我吧？啊！我要你啊！我不会不要你，放心吧。你就算不完整啊，我也要你。你给我买点好东西补补呗，补补应该身体还能强壮一点，好不？补补。那补品老贵，我都没给你买去，我又没钱。你没钱？你们这我有钱，我有钱，我有钱。你有钱？啊！我手机。我手机，我有钱。哎、呀，你有多少钱呢？我就那5000块钱。5000？啊，我先给你转过去，我给你转过去，你给我买点补品好不？我给你转过去4500。中，好好好。那还是我这2年我存的私房钱。哎呀，中，我给你买补品去啊。哎呀，我天，我买了好东西吃啊啊。中啊，我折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这4500够不够我也不折，那一只老鳖它多贵呀啊。哎，不够我可不够。哎，媳妇儿，你可别乱了，你可得给我买回来要吃啊啊。我知道啊，知道啊。他要不够了、啊、我。在那车引擎盖上还有700块钱呢，你要不也拿住呗，好不好？引擎盖上？哦哦哦，700啊？哦哦，你拿住好不好？好，你赶紧给我买呗啊！我这咋弄呀？我知道，我要当个完整的男人。我知道啊，你赶紧听着歇一会儿吧啊！我在家等着你啊！啊，中，好，歇吧。你快点回来呀！啊！我不是亲眼所见。哎呦，我咋也不喝酒啊？我咋能办如此之蠢的事啊？哎呦，再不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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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